下了。我下播了。直接下，来，再不用我就喊前公一不准在啊！过来我对面，过来直播间，谢谢啊！搜索远就行了。我这边还有，你们都过去那边，我这里有100多个人都去阿弟哥那边。我们是团体赛，我们是团队赛，我们是团队赛，我们是团队赛，所有大哥大姐们，我们是团队赛。吓我一下，是我兜风哥来了。我们是团队赛，你们可以过去那边。我没有3分。这是谁呀？这是我老大吗？小号吗？还过去点，去那边。欢迎我的荣威呀，过去，原我的银帆，我的师兄马虎哥。对面个大哥领灯来，打把12个灯来，打把12兄弟们啊！还有名字，来，妈的找到大哥公示哇，兄弟们，对面个米罗拉兄领灯来，主要你个灯来，主要你要欢迎来生哥啊！拜，我下了，银帆，谢谢。啊，你过来你的树。啊，过来，你下播。来，这边所有朋友，昨日发了个100福袋啊，帮阿弟抢福袋，点赞，兄弟们啊！阿生还搞到不是石头7呀？就3个军哪个的，我都很高的哪个？啊，说对吗？来，兄弟们，帮你点赞啊！欢迎回忆哥。哎，你木波你欧库里来的，我拿进去吃屎。赢了没有？我的队友77他赢了3分啊，二弟不要太多了，赢个2分就行了啊，赢个2分啊，我还是有底气的兄弟啊，不管我是输77哦，我他的女主播不等，俺的男主播比较难公示我啊，直播间的所有米罗大哥哥领导来打包10个，到来打包了10啊，注意啥子哈？也就应声大哥哥领导来，踢塔个灯来，踢个不塔，能不能赢包邮？妈的乖哈！能不能说普通话？我说的是米罗普通话，哎，好的，先帮你把这人搓一搓，昨天红包参与一下啊。来帮我点赞啊！起码这个边就来的。搞好的，搞来不着急再搞。开不得玩笑了。小狗熊实力怎么样啊？后面那个金旺财，你给我推后面一点啊，没给你嘻嘻哈哈。实力不详，遇强则强。来，所有哥哥姐姐们。遇强则强，你看到我密罗一姐看到没有？你说什么什么湖南一姐打的什么样子的，看到没有？啊，狗熊，天天欺负我啊，2个人天天欺负我，你当我密罗没人了吗？去不啊？人那个东北欧手啊，他干死！那是他，你是你 ，ready？ 你是什么角色？我知道啊，好吗？我是什么角色？你这个是来报仇的，证明你上回是输给我们了。低调一点，粤人们团结，啊！你引起了公愤啊！知道不？是吗？我希望你今天有这个实力把我拿下啊！我就怕你们给你机会你不中用。好大的口气啊！那么好，那就直接开始好吗？低调不了，直接开干。东张西望干什么？是不是你偷了电瓶被人家追着搞啊？我希望你不要在那7788，我直播间都在打密罗人团结、粤人团结啊！你要知道我们的凝聚力啊！上把的 PK 你们看到了什么情况？3比0，差点打你春天啊！小老弟，你记住了，你现在可以打电话给你大哥啊，让他把那个票什么7里8的备好啊！看到没有？这是我们密罗最大的哥啊！这是我们密罗一哥啊！他还没出场，等一下让你见识一下我们密罗一哥光哥啊！对你们那个什么秃头。看是什么实力啊！这个后面是我们密罗网红叫少鹏哥啊打他功夫要他幸会是吧？你要知道我密罗有多团结，不鸟冷摊，搞的就是你。看到第一个的马力没有？看到马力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大哥还要多，还可以送点给你们那个女主播去打榜我大哥我清风哥去对面占3个榜，说实话开4个账号知道实力了吧？这就是你传说中的什么狗熊跟狗精呐？狗熊跟金旺财金旺财是的。金旺财，我今天刷了一下他的那个狗段子，他还有富婆喜欢他。全是一些有富婆有富婆。就那个头发都到这里了，然后还不如剃我这个光头还漂亮点吧？你们的发型差不多。发型差不多。
秋山狗也在吹。那个狗先看到你，它基本上没有动作了啊，那个眼睛就是那种没有目光的眼神了，怎么每天？头个按讲，他的眼睛现在连闪光都没有了，他等一下马上就要闭上了，知道吧？狗先不会就像那天一样的3根棒击筒打了23分钟啊，还戳1根棒击筒没打满那天啊。对。啊，你还是努力，别浪费我们这种，我们骑马了就不要浪费我们的那个就是那个流的那个汗，知道不？老弟啊，小老弟，今天我是在吃那个1万多块钱一场。